Hello，今天来谈谈这个 Clip Studio Pen CSP 啊，要怎么做出这个环状文字的效果？这个我也查了很久，最后自己摸索了一下，然后也摸了出来。首先，我先做一个正圆哦，那这个我已经先对齐过了啊，中心点在这里，但要参考用的。好的，那个我先打字，打一个文字啊，圆。有文字，好，先打个 A 就好。然后字型它看大小，先把它调好。好，字型确定之后，我们用自由变形，看热键 Ctrl 加 T，然后不要点这些点，点它附近，然后它这边稍微吸附住这个齿，不要参考线。我把它拉到这个位置。吸附的功能它内建是关闭的，我这边要自己开启，在警示里面。之后我们复制这个图层，右键之后热键 D，多复制几个，三，好，先这样。然后记得继续使用文字工具，然后点第二个图层之后，点一下文字，把字改掉，像这样。先把字你要的文字先打好，我建议先把字打好了，但你也可以全部都是 A，然后最后再去改它。D。一，G，好，现在文字我们现在，然后我们要做一个动作，把这个圈复制一个，然后把它给放大。按着 Alt，然后它就会重新原放大。然后这时候放大的目的是必须盖过这个文字，比文字还要大。它必须那个圆的半径必须在文字有覆盖文字。OK，那现在之后呢，我就可以点个图形，点这个图，点这个圆形的图层和各个文字的图层。我先点 A。然后用自由变形工具，Ctrl T，然后现在卷这个卷角，转角，这圆就会跟那个文字一起变形，一起旋转。然后用四度好了，然后确认之后，按着 Ctrl 连 V 一起点下去，然后 Ctrl T，然后我们继续转十度，然后这效果就出来了。之后把 C，然后 Ctrl 按着点它之后，Ctrl T 转出来，继续转，确认 D，Ctrl T，这样就是反复。但那文字量多的话，我就不建议用这一招了。文字量少的话，用这招可以处理掉。那另外，它也只适用于原型。你的文字如果是环状文字的话，那这样才有用。如果你是那种波浪形的，或者自由曲线，那个这招就没救了。那这样只能跟你讲说，你换个软体会比较快。然后最后你再可以，你就可以这边把所有图层一起转回来，转回你要的角度和效果。大概是这样。这样。好的，这是CSP 它要去做环状文字的一个小技巧因为目前用版本它里面没有这个功能，没有文字路径这个功能，所以我自己尝试一下用这招来解决掉了。
那像你，如果你不需要外远端，就可以把它隐藏起来，不需要。如果说你需要的是，这样这个样子也可以这样去尝试。好的，那这是今天的影片，到这里到此为止。如果你有更简单的方法可以画出这个东西，那也请你留言教我一下。好的，谢谢，拜拜。